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庞老师。大家正在观看的是新加坡小二数学经典问题系列视频。在讲解中，我会尽量还原做题思路，帮助大家提升解题水平。我们现在来到的是整个系列的95题。95题呢，挺有意思的，所以说我把它选入我们这个系列之中。这是一个排队的问题。Stanley is standing at the front of the line， 所以我们有一条线。在这线上边呢的第一位呢是我们的 Stanley， 然后呢我们再看 Brandon is standing between Stanley and Megan， 他在 Megan 跟 Stanley 的中间。那我们的 Megan 放在这里，然后呢在他中间就会放上我们的 Brandon，这样子。然后呢 Megan is standing in front of Dexter 就放在最后了，所以说这样子就出来了。整个过程就是把他们的在队伍中的位置 Dexter 就写出来，1、2、3、4，一共四个人。那么 Who is the last person in the line？如果说 Stanley 他不是在队伍的at front 啊，那么最后一个当然是 Dexter， 所以说最后呢是 Dexter。